举办粉丝见面会，有别以往户外签唱 Infinity 的方式和歌迷近距离接触。比较特别，因为以前签唱会啊，就是在户外，就是这样吹风雨淋的。然后今天也希望给大家一个比较因为寒流刚好也来了，所以今天大家也不用受冻，然后又可以有一些些小小的游戏可以跟大家一起玩，也是以前签唱会上面没有做过的事情。近期韩流来袭，郭靖也化身粉丝参加许多见面会，看到韩国艺人大阵仗的应援团，让郭靖惊讶，怎么做得这么齐全？至于最爱的是哪一位韩星，嘿嘿，当然是我们善良的宝剑啦。郭靖还毫不犹豫的大呼是理想型。哇，大家的这个应援的部分都做得非常的齐全，当然这也是我觉得是韩国那边的那个 idol 他们的粉丝们有这样特殊的一个这个应援的口号。当然每一个地方的歌迷们他们的那个应援方式都不一样。宝剑，对，最近也是我的最爱，也是大家的最爱。点头如捣蒜，对，然后呢，对，然后就发现，哎，原来见面会也可以有欢笑，有泪水，这个是我觉得让我印象非常深刻的一场见面会，就是在宝剑的见面会上面。都说宝剑了，情人节快到了，是不是其实宝剑是你的理想型？是，是，是。就不会演的就是的。哇，他这样很难让大家不喜欢，因为他就是一个很谦虚的孩子，然后很孝顺的孩子，很有爱心的孩子，然后也是很容易感动的孩子，然后对他身旁周遭的人也都非常的有礼貌，所以我觉得真的好像我跟他很熟一样。但是因为其实透过这个镜头面前一起参加他的见面会，就感受到他是一个这样子很真诚的人，所以就是会加分。嗯，但是像宝剑这样的人其实现实生活中真的很少，大概就只有他这么一位。然后他又是理想型，会不会有点难脱单了？那也只能这样子了。出道十年的郭靖唱了许多脍炙人口的情歌，感情状态也是令外界相当关心。而有记者搜寻郭靖，竟然发现单身女艺人的关键字。我在那个 group 里面了吗？是，你到底有没有想要脱离，就是想要谈一段感情？我觉得大家真的不用担心我过得很好。但是我觉得这个缘分真的很难说，就是可能我现在感觉好像一直都很单身，但说不定我可能下个月就突然就闪电交一个男朋友也说不定啊。哇，wow， 就是新闻网采访报道。